情难之中见真情，民心也是好百姓。大家好，欢迎走进我们的家庭演播室。今天我们请到这位男明星呢，让我们很多女士啊都是难以忘怀。是的，那么虽然在眼睛方面呢跟你有一拼啊，但是呢，你的意思是不够大吗？没错，但是跟我一样有神呢、啊。关键一点，他目前为止还没有方向，我是说在感情生活上还是空白的。哦哟，那么好，到底是谁呢？今天到底是谁呢？谁会来到我们家庭演播室，给我们眼前一亮呢？来，进入我们的主角人物。马上就是勾肩搭背啊！我们这边呢有一张你的字画，不是你字画的吗？不是影明画给我的。对，哎，你自己觉得像不像？因为你好像也是专门学过画画。对，我在大学主修就是美术。其实我觉得这个呢，他画的比我本人还帅。可是我觉得各方面都好，就是脖子有点粗，好像有点像甲状腺一样，这好像画的像没有这个脖子，特别像史泰龙的脖子。就好像从其实我蛮喜欢的。真的吗？你喜欢那种粗脖子的？对，就那种很 man 很男人那种脖子。跟我们现场还有电视机前的观众讲，我们现在何润东还是单身一人。对啊，一个迈入中年30岁的男人。你不要这样讲好不好？是四处漂泊不定，然后每年的生日愿望都希望可以交到女朋友，但都没有实现的一个孤独男人。对，到现在还是希望可以找到一个对象。好，请您家庭演播室为你圆梦，解决家庭问题，上台女人来。我们请这个有意向和我们何润东相亲的朋友上台来。哎好啊、那今天呢，我再许一个我这几年来许过都没有实现的愿望，好了，还是希望可以找到一个最适合自己的女朋友。那对，看你们可不可以给我一点意见，或表达一下你们自己说怎么样的个性呢，才是符合我这个孤独的中年男人。第一位。不要看我很文静，但是我是属于运动型的。我可以做您私人教练。健身教练，如果你是私人教练的话，你将会怎么样辅导何润东呢？我知道何润东比较喜欢打篮球，然后呢，打篮球呢，篮球会啊。好，来，记住，球变出来了，这个叫拍球，这是幼儿园的工作，这个我也会。我示范一下好了。到底谁是老师？到底谁是老师？但这个我怕这个坏掉了，这个不会，没关系，为了你坏了也值得。现在抢又在何时？抢到球又抢到何润东，抢不到球抢人了。好，首先你抱住何润东好了。哎呀，我觉得他也真笨呐，你还不趁机抱一下？下一位。何哥你好，终于见到你了，我太激动了。你好，你好，你好。跟那个女孩子不一样，她是运动型的，我是居家型的。对，不知道何哥，您喜欢吃上海菜吗？喜欢，喜欢。我特别会做上海菜。真的、对，最拿手的做什么菜？猪脚炒炖黄豆汤，对，特别。这个菜呢，是一般就是别人女人坐月子时候吃的，她好像吃的时候也不能帮助哺乳，所以效果不是很明显。不仅仅是哺乳可以吃嘛，因为它的话特别的滋养嘛。也可以长肌肉是吧？对对对，我觉得何哥平时在外面拍戏肯定很辛苦，如果回家能吃到热腾腾的猪脚炒黄豆汤，应该是很温馨、很舒服的一件事情。哇，说得好温暖啊！好，谢谢。接下来下一位。其实呢，你刚才说了，你说想在我们上海找女孩子，其实你不用找别人，找我就可以了，因为我是集中华民族所有女人的优点都在我身上可以体现。哎呦，但是呢，这唯一突出的地方就是我还是比较可爱的类型，唱歌啊，唱歌，跳跳舞，这些简单的东西呢，我都小时候学过。那会跳什么舞呢？可不可以？这个，我想请。我的他跟我一起来表演这一段。我的他，你不用害羞了，真的没有关系，有我带着你来一起跳。其实我觉得，真的我觉得，我可能要嫁给你了，而不是娶你。我觉得你比较像个男人，我比较觉得。等下你在前面，我在后面，好不好？你跳。Hello， 好。不，夏威夷舞吗？你好。Hello。其实我是一个公司白领，然后呢，我是属于贤良淑德型的。那因为父母平时比较累嘛，我就向私家医生学习的按摩的手法。会怎么按摩啊？示范一下呀。好，你要准备怎么按？
头啊。啊。然后呢，我还比较会理财，哦、就是我还可以做 Peter 的经纪人，那我所有钱都交给你了。啊、对。哎，这种事情你现在不能讲，要真的把它搞到手以后才可以讲出来的。没关系，理财也可以啊，让他先做好心理准备呀、啊。嗯，好，谢谢。你好，谢谢。来。在这五位当中，我是少妇级的了。我已经结婚了，那而且有一个非常幸福的家庭，所以我今天站在这里，这个家庭不要成功的少妇，给我一个可爱的小弟弟一些建议。哦，也可以。我想先问问我这个弟弟啊、哦，你听得懂上海话吗？我只会讲许之伟、赌之伟，比这种别的就不会了。这些出租车坐多了，左转右转，但是我有一句上海话，因为我是上海的浦东人啊。阿拉浦东人呢，就是等娘子，听得懂吗？就是说我们浦东人喜欢娶比自己大的娘子。好，我补充一点，我补充一点啊。其实呢，在我们何家呢，是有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有这种传统。真的吗？我妈妈比我爸爸稍微大一点，然后呢，我有两个姐姐，他们都比他们的老公大。那就很幸运。好了，今天我们这五位女孩子呢，在我们的何润东面前是尽展风采，让我们也是眼前一亮。没想到真是藏龙卧虎啊！上海的好女孩都来了，今天到底要选谁呢？我们下面进行一个神秘的环节，现在请全场按灯，眼睛闭上。按灯以后，何润东会把神秘的礼物送给哪种类型的她呢？杀手拿出试品。先上膛，如果是第一位的呢，他就可以把我训练成阿诺斯沃辛格一样。那第二位呢，可以把我养得肥肥胖胖。但别说这个很代表健康嘛，对，属于一手好菜，可以抓住一个男人新鲜，抓住他的胃，对不对 ？OK， 那第三位这一位，对，就陪我跳舞跳到老，对 ，OK。第四位呢，哇哦，我所有赚的钱全部可以跑到他口袋里面了。你当然他可以帮我理财嘛，可以帮我理财嘛。OK， 然后第五位呢，就是会不会继承我们何家的传统呢 ？OK， 好，那现在呢，我会把一个神秘礼物来套在你们的脖子上，代表要套住你们。对，是因为你演那个戏的关系，所以你特别青睐玉观音吗？对，我觉得毛杰选我的安心啊，但你别杀我。好了，我们再一次感谢我们其他几位参与，祝贺我们这一位小姐获得了何润东的芳心，谢谢。谢谢。何润东的家庭户口簿，被誉为舞台之父的何润东的爸爸何国魂经营舞台演出公司，和爸爸工作生活的得力助手何妈妈陈淑芬。妈，您今天打扮是特别为我们家的演播室准备的，我一看就看出来了，是不是？是啊。您是演员吗？啊、不是啊、嗯，那爸爸一定是演员。也不是，也不是啊。哎呦，我们俩都看走眼了。气度非凡，来，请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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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其实呢。爸爸有一次差一点当了演员，是吗？对，什么样的机缘巧合？曾经有这个阶段，但是我们都把它，我们有儿子好吗？不会呀、啊，我跟你讲为什么好了、嗯，因为我那时候刚刚出道的时候，我拍了一个广告，然后是一个饮料广告，但里面我是一个摄影记者，然后呢、嗯、有一次那个导演就来我家看衣服，看到我爸，然后就找他一定要去客串在这广告里面，嗯、然后我爸就演一个政治人物，我去采访他的。然后后来广告一播出呢，大概在一个月里面有4家广告公司打电话给我，我想
哇，太棒了，我要发了，都找我爸，每一个都是找我爸爸。真的？对啊。那爸爸为什么不去了这么好的机会啊？讲不出来，讲是好像我没有这个私报吧，我儿子比较好。哎，我不晓得在那个过去的时候啊，是不是也有说在娶这大娘子啊这个习惯，说您的年龄呢要比这个爸爸要大几岁，是吗？没有大，大一点点。大是几个月吗？还是？对对，大几个月。那时候我看到他了哈，第一眼看到他，我说这个小姐很漂亮哦，我也有见到她。是那个去他公司应聘做秘书嘛，他自己常常跟朋友这样子讲，他说我做梦梦到他在那家公司，所以我就特别到那边去考应聘做秘书，来跟他应试。那是谁追的谁？哎，对，我想知道这个，我问了很多年，30年了，我妈妈都说爸爸追妈妈，问爸爸都说妈妈追爸爸，今天一定要讲清楚，对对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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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吧？不用讲了吗？摆明就是他追我嘛，对不对啊？我不可能没有女朋友，我说我没有，我是骗他的啦，对不对？那么有女朋友嘛？那么我看到他，诶，这个小姐英文又好，做事又不错，长得又漂亮，长得又漂亮，哇，梦寐以求啊！好啦，那么我的这个 operator 这个接线生呢，好像看不顺眼的样子啦，对，好像说觉得你有点喜新厌旧，对不对？可能他喜欢我，说不定有这种可能性的，来了一个竞争对手。对呀、啊，要将我这个女朋友这个电话偷偷给他看，给他听。啊、哦，那希望他跟我希望开散。哇，很有心计。还好我那时候讲，我还是喜欢他多一点。就刚好被妈妈听到了。主要是说是爸爸，您是个恋爱高手啊，听起来是安排好。然后迂回于这么多女人之间，然后最终没有这么多女人，你对呀、啊，这个我不能承认的。妈妈看到您刚刚说的这个儿子是老幺，上面还有兄弟姐妹是吗？上面还有两个姐姐。两个姐姐，哈哈。哦，当时你也想过说，就是说一下要生三个，就是说还是一定要生到儿子才把修这样。就是本来说不要生的了。后来呢，就，意外，一个不小心，安全措施没做，但我就多了一个小名了，可多余那个时候。但是我就说，两个就够了，三个干嘛了？那么当时他妈妈说，不行啊，再拼一拼嘛，拼个男的生回来嘛。真的吗？妈妈，你说要拼一拼啊？就我们拼了，外婆讲的，外婆。哎，结果是蛮好啊，妈妈不能够生出来以后是多余啊，是比姐姐多一点点的。他小的时候呢，我因为他是在美国出生嘛，所以常常两个月就要带他出国一次的了，所以出去经过海关呢，人家都叫他小妹妹啊。过来那边不能在男生那边守身嘛，过经过那个海关的时候，他小的时候长得很像女孩子，很可爱，很受气，很受气，嘴巴红红啊这样子的，每一个人都蛮喜欢他的，所以他们就叫他小汤圆，女人汤圆。对，我记得那个时候最严重的是我13岁的时候，我走在路上。然后有两个小，一个小弟弟，一个小妹妹，他们居然抓住我，然后说他们两个在打赌，赌我是男的还是女的，真的很气人，你知道吗？那他因为会不会因为他最小，然后爸爸妈妈又比较宠，然后当了家里的小霸王、小皇帝，有没有？有一点，有一点。他小的时候跟那个二姐吵架。我记得小的时候有一次两个吵架，然后不知道为什么。那阵子很可能是流行拳击嘛，我们两个都开始哇，真的打起来，你知道？然后后来呢，就一个不小心，我二姐就开始踹，哎，一下就踹到我的硬根子。对对对。对。然后我就那个眼泪就狂飙嘛，然后我就一直捂着那边，然后我二姐还是那种来呀，早就来不了了。对啊，然后突然间觉得不太对劲，她抱住的地方好像就是那边，然后来看，然后一直跟我道歉，一直跟我道歉。对，然后一直说要不要带我去检查，然后我说不用了，不用了。然后从此之后呢，他就不敢再用踹的，但还是有用手了。我记得小的时候有一次，就让我蛮感动的。但我记得有一次在香港，然后我去海边，很小，然后去游泳，
然后我就有一点突然间踩空了，突然间很深，我就溺水，我二姐就立刻冲过去救你，救我，然后把我抱回来，然后呢把我抱到岸边，然后放下来，放下来之后呢才发觉原来她走过的地方都有很多血迹，她踩到东西，踩到碎玻璃，然后脚都破了，流很多血，但她完全都没有吭声，只是很英勇的把我抱回来，放在地上，然后她都没有提到那件事。就听说小的时候爸爸管那个何润东管得非常的严，而且常常在饭桌上你就会动手。对，你讲讲看。其实我的感觉哈，我很骄傲，说我是中国人，我中国人有5000多年的历史，对，没的国家没有，同时呢全世界最多人讲的言语就是华语普通话，所以像我一个中国人，我不管你拿的什么 passport 什么 paper 都是假的，黄皮肤黑头发改不变，对不对？对，身为一个中国人不拿筷子的，我认为我不愿意，我看到我的儿子吧叫女儿不拿筷子，那么我解释给他听了，这样拿这样拿这样拿夹筷子，我认为这是比较敬重的啦，我不要夹起比较懒的话都是没有吃相，这是外国人是这样，我说都是这样就不好看嘛。那么我说吃饭的时候我说哎 Peter 马上收回来了啊。第二次我说 Peter 收回来，第三次我说我要打下去，没得吃，去饭都没得吃啊，没得吃啊，不听话，那也太严厉了吧。你还记得吗？没办法，夫人都没记得啊，记得。然后呢我去买了一坨红豆一坨绿豆，用在一起，哎，要不要吃饭？是好好好，你帮我夹这个放这边，这个绿的放这边OK 好吃饭，真的真的好。我们下面呢有一个这个特别的环节，哎，我们今天特别准备了一把红豆和一把绿豆，我们已经混好了，准备好了。然后现场呢，我觉得哈，这个子不孝父之过，但是看来爸爸您是言传身教，所以呢，儿子应该现在是这个筷子功非常好。但是光有你讲，光有他的这个学不行，爸爸你要拿出你的这个能力来。现场我们计时30秒，看谁夹出来的豆子最多，好不好？何润东父子红豆绿豆大比拼。计时开始，现在过去10秒钟，目前为止父子俩基本平手。哇塞，压力好大啊。你不用讲话吗？你讲话是发抖了。妈妈，你希望谁赢比较好？你比较有面子啊。都可以，反正他教他的，谁赢都可以啊。对，好，5 4 3 2 1，时间到。好，来，我们数一下啊，何润东是2 4 6 8 10 12 14 16个，爸爸是2 4 6 8 10 12 14 15个，怎么差一个呢？这个父亲的爱儿子嘛，这叫青出于蓝而胜于蓝，对。好了，那么下面呢，我们讲这么多呢，有一个问题要问问爸爸，还有那个问问妈妈。好，来，我们一起来看题板，请看。请问何润东小的时候做过什么样又大胆又恶心的事情？你们还记得的？好了，妈妈和爸爸先写完了。那何润东没有关系，我们现在看你们答案啊。好，来，爸爸，我看你们答案。就是这件事情。男扮女装，这是 party picture， 是那个在晚会上他有扮女生，扮女生。帮女生回来的话，这个照片看，那个好错啊，那个好了，男生要变成女孩子这个样子。他怎么打扮的？是擦了口红啦、啊，穿裙子啦。那好不好看？没有抬没有没有都没有都没有装这个是吧？没有就穿裙子啦。哦，把那个我回来之前把它拆掉了。啊，真有装两个气球啊！两个气球，你还蛮会想的。万一不小心扎破一个，那不就更怪异了？不，我找很好的质感的气球，还把它吹得很大，还有质感。对，其实那个时候也没有很小了。对，然后呢，那个时候呢是我朋友他跟我讲说，他的朋友家开一个变装 party， 然后每一个人都要打扮，然后呢你打扮的最夸张的还会有奖。
穿裙子啊，然后口红啊，假胸部啊，对，然后呢丝袜还有一些小毛这样，小腿毛这样，人家一开门，然后我看着他，他看着我，大概定了三秒钟，然后他就笑到哭出来，爆笑了，因为呢没有一个人有变装啊，那是啥你对，只有我一个人变装，然后呢我进去，我只认识两三个人，其他几十个人我都不认识，他们经过我就说打扮得不错，冠军肯定是你了。对啊，来妈妈先看看答案是什么。吃蟑螂哦。他很小的时候呢，他自己不晓得跑去抓蟑螂，抓蟑螂就放在嘴巴里面，我后来我一看看他有蛆蛆的，我说哎呀还是活的。看一下何润东他自己认为他做的最恶心的最恐怖的事是什么，来请看一下何润东答案是，就是吞蟑螂，对不对？我不记得，好险我不记得，要不我觉得太恶心了吧。可是你这上面写的呀咪呀咪的，分明是说味道还好嘛，很好吃。对，可能吧。好，还有那么下面呢，我们就把一束鲜花送给妈妈。不是，我想要说像他这个年纪然后长得也蛮帅的，应该有很多人愿意跟你交朋友，特别是女孩子啊。我记得那个时候好像有两个女孩子喜欢我，对，在学校，还有两个。对，但我好像有一次早上上学的时候就完全破坏了我在他们心目中的那个酷。怎么了？没有，因为我就是还是很酷嘛，然后下那个校车这样走走，然后我的余光感觉到他在看我，然后想好没关系，你多看一点嘛，反正就是爱我就对了。对，然后呢就因为我走得太酷了，所以失去平衡，因为上面有冰块嘛，就啪，狗吃屎。然后那个书刚刚好都飞得很远，然后那时候我在想怎么办，我要不去捡那个书啊，好丢脸了，但不捡还是要捡啊，然后就很帅的这样捡起来那个书，还是慢慢的这样走，然后很小心的不要再摔了，再摔了我真的没脸见人了。这么想来呢，你是女孩子都可以搞定，那有没有你搞不定的女孩子？搞不定的女孩子啊，你喜欢她但是搞不定，人家不甩你啊。有搞定过，但后来被她甩了啊。真的吗？这样看我再听没有。那个就我初恋嘛，17岁，然后我大姐他们是一个教会的，然后我就跟他们去他们教会，然后他刚好那一天晚上他那个教会跟另外一个教会有一个聚餐。嗯，那聚餐的时候我就看到一个长发飘逸的女孩子从我面前经过，然后我就跟我朋友讲，然后朋友就很坏，就故意推我去撞到她，恶作剧啊。对，然后我就很紧张啊，然后我就扶她起来，接触那一刹那你撞倒了是吗？对，然后接触那一刹那、哦、哇真的通电了，然后我们两个人滋哇真的被电到了。对，但是因为孩子比较害羞嘛，所以就没有进一步说话。后来然后那两个月，然后我就一直很想他，很想他，我就到处打听他叫什么名字，但打听不到，我只知道他姓陈。然后后来呢我就没办法了，只好翻开那个电话簿，然后刚好姓陈跟姓张是华人最多的。对，然后我就翻开电话簿，我就看姓陈的，哇好几页好多。你说在加拿大的话，就是所有人都可以把他家里的电话号码在那个对对对那个黄页里面去登记。 对， 对，我会先打电话过去问啊，请问你们是姓什么教？打电话请问姓什么教？因为我只有那个线索嘛。啊，对，姓什么教？对啊，然后有的人就神经病啊，刚我跟你讲我姓什么教，对啊，然后就啊，然后再打，然后他们会跟我讲他们姓，如果是基督教的话，我就哎有一点希望了，对，然后就。问你们家有没有一个几岁几岁女孩啊？然后什么？他爸爸可能就你想干嘛？变态！然后就是一步一步这样慢慢的进行。这个耳朵讲讲换这个，哇，好烫，揉一下揉一下，再讲这个再揉一下。我听说加拿大那边有5、6千个姓陈的人。对，我打了好多，我是5个多小时都没有停过。然后到最后呢，就真的找到他，然后跟他诉说那天的情况，然后结果他还是也是。对我印象深刻、嗯、对，然后就约他出来。你没跟他讲说你打了5个小时电话我也找他？有啊，这个当然要讲了、啊、对，刚才就被你俘虏了，对不对？就因为讲了这个所以被搞定了啊。对啊、哦、这个电影已经谈了几年？这个1/4年。1/4，那才几个月了？3个月啊。好短啊。对，然后那个时候我就做了很多一些比较所谓罗曼蒂克的东西，比如说，对，比如说我画了一个画像，画了2个多小时送给他，
然后他生日的时候我也买一些木头，然后把那些木头软木泡到水里面，就把它弄成像一本书一样，然后再弄一个书架，然后上面呢我就写一些英文字。以前有一个王子跟公主，然后当然王子就是我，公主就是他，然后弄了30多个小时，然后送给他。对，然后一个礼拜之后就被他抛弃了。啊，为什么？还记得当时被踹的原因吗？那个时候他的初恋回去找他。哦，对。然后我记得那个晚上啊特别难过，那个晚上我那卫生纸一卷了，我把整卷都哭掉了。真的吗？哇，我觉得这个水龙头是怎么关都关不了的，哇，又擦着擦一擦，对啊，好难过那个时候。我们也知道曾经在这个媒体报纸啊上面有一则你跟这个模特陆毅的恋情。陆毅是你非常喜欢那种样子的吗？OK， 我喜欢的女孩子一定要家庭观念重，我就一定要孝顺，然后一定能够陪我爸爸妈妈。我想象以后最完美的一个画面呢，就是以后我跟老婆呢住一个房子，然后呢我爸爸妈妈就住在刚刚好隔壁，然后他的爸爸妈妈呢就住在这一边的隔壁。对，那这样子呢就是等于说我们有自己私人的空间，然后呢又可以孝敬两方的父母。对，然后一起吃饭。对，然后就大概十秒的路程就到了，这样。好，下面来问你一个问题，来请看题板。爸爸妈妈现在最大的心愿是什么？你知道吗？啊，我知道啊。讲来听听看。啊，就是快点找到个女朋友吧。啊，爸爸妈妈的意思到底是什么哈？他们希望女人的小汤圆快点找到中国女友，这是说女人小汤圆是对儿子的一个昵称。快点找到一个中国女朋友，万一他因为在加拿大也有学习过嘛，问他找到一个洋妞你怎么办呢？我希望他找中国女朋友，如果他真的找到洋妞我也没办法了，只要他喜欢就好。但是最重要我们心里就希望他找个中国女朋友，因为反正我们是中国人嘛。我希望我的儿孙后面都是中国人，从小就开始会赚钱。小孩记得我们叫伸手牌，伸手要钱了，伸手给，伸手给。他不知道那个得到很辛苦的，然后呢说啊，反正我嘴巴开开就有了嘛。结果他不晓得钱这个重要，觉得没有回来可以打工赚钱。你打过什么工？哦，很多，从在披萨店洗碗，然后英文家教、生物家教，然后摇珍珠奶茶。那个时候在我爸公司打工的时候，有送过灯光到台湾一个电视台。然后那个时候呢，他们在录一个节目，那时候叫《超级星期天》。然后我就跟他们讲说，跟那个张小燕嘛，对，要跟接货的人讲说。啊，拜托，我好想看他们录《超级星期天》，你可不可以让我看一看？好好，你就在楼上那个角落去看就好，你不要打扰到他们。就偷偷在那边看，哇，张小燕呢？哦，还有庾澄庆哦。对啊，然后觉得哇，好羡慕。然后后来没想到，再过两年我出道了，然后变成我自己上《超级星期天》，站在那边往上看，看到我爸爸的灯光，然后看到以前我偷看的那个角落，对，就觉得还蛮有感触的。还有卖菜刀，这样看。那其实呢，那个是OK， 怎么做法呢？就是因为我们是朋友嘛，对不对？我就跟你讲说，我可不可以去你家，让我做一个示范，半个小时给你妈妈看。她不用买我的刀，但只要我做这个示范呢，公司就会付我钱。对，然后呢就约好一个时间，就去你家，然后就按门铃，然后你妈妈一开门呢，然后我就要露出最灿烂、最亲切的笑容，阿姨你好。然后呢，他就一定会觉得，哇，这个小朋友好有礼貌哦，他就一定会请我进去。然后呢，我就会跟他做一点点示范，因为我身上会带着刀子。我跟你讲啊，我们今天特别准备了一些，今天呢，我就当女主人，然后呢，你就敲门，然后来玩一下这个，好不好？ Okay， 好。来看何润东与吉水平演绎《卖刀英雄传》。叮咚叮咚，哪一位，请进来，门没有关。阿姨你好。好，来来。来来，这边坐，这边坐。谢谢谢谢，姐姐，你们家的沙发好漂亮哦。谢谢谢谢。然后你的裙子好花俏。谢谢谢谢，真会讲话。
成功第一步，先甜蜜一下。哇，这个刀太重了。哎，对呢。哎，姐姐，其实你这样做很危险，你知道吗？是吗？你这样磨磨，一个不小心可能会割到自己。哎呦，我手很嫩的。对啊，所以不能割到自己。然后你这样子呢，你的这个手臂呢会变得特别粗壮。啊，这是不能允许发生的。当然不能允许了。那我可不可以左手切完右手？右手切完左手切呢？那何必那么辛苦呢？现在就让我介绍你一套很棒的刀子。好，来给我切切看。OK。OK。这个太小儿科了，所以我现在拿一个比较硬一点的东西来切哈。哟。人皮啊，不是牛皮。哦，我看看。这就是那个包包的那个牛皮嘛，对不对？啊，对对对，非常非常硬。你说你这把刀能把我这个给切开吗？可以可以可以，绝对可以。好，我先示范一次，好不好？好。用你的这个刀，要装美的，你用不用？啊，偶尔擦个汗嘛。然后这个时候呢，就很想拿起这个来磨了，对不对？对啊对啊对啊。对，但是不用了。这时候你试看，我用这把刀呢。哇，这么轻松啊！对。哎呦，真的不错哎。不错啊，让这个减轻你受伤的几率，然后很容易可以去扒了你老公的皮。好，来，老公拿拳来，谢谢。来，欢迎我们的朋友们。家庭请来了同为多利安公司的师弟真心话大冒险的选手钟兆康，多利安公司艺人总监，被何润东昵称为老婆的叶可棠，何润东的恩师导演赖建国，还有何润东家族的影迷 Lily 银行职员。你先站起来一下。我拉链没拉吗？你这时候就挺恐怖。看一下他现在是干干净净的整整齐齐的，可是呢，如果你到他家，你会发现他的家只有容下他一个人可以走，到处都是他的东西、啊。怎么说嘛，地上都铺满东西。对，个人特色。结果我亲眼见过，导演亲眼看到的。因为他让我去听一首歌，我进去他的房间，我说，进去我说，天哪，这是一个房间吗？东西都乱七八糟，跟他就是我平常看到他干干净净的一个环境是。不一样的，不能对象号了，这样才有趣啊！他们进来都，哎，这里可以踩了，哎，这多衣服，哎，这冒险，当人家在冒险。有时候会找不到一件衣服，为什么？因为他在另外一件衣服里面。因为有时候如果我穿个外套跟个衬衫，就一起脱，会一起脱。然后呢，譬如洗澡，譬如说内裤啊，跟保暖裤跟裤子一起脱，袜子也一起脱，对对对，一套就全部丢进去，对啊，就完完整整的一套就在那边了。有没有穿的时候就拿出来一套，然后一起全部都穿上，就袜子、内裤嘛、保暖裤、外裤，哇，还一样穿上。有，真的吗？真的有。这样吧，我跟你说，赶快找个老婆。对，我觉得我也应该要找一个。真的，真的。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跟 Peter 第一次见面的一个小小的经历。其实他不知道，他完全没有听过我，就是我们没有沟通，没有很多的。可是我记得，等等。我补充，其实不是沟通没有很多，是我们当初见他时候我沟通不了，因为那时候他的普通话实在太糟了，他跟我讲一大串，我都不知道怎么回答他，因为我根本听不懂。但是在台湾的时候是蛮糟糕的。但钟兆康好像这个心路也不是特别坦荡啊。其实我自己有想过，时间也不短了，如果在上海还不成功的话，我应该下一个地方去日本还是韩国了。我想就是你经验比较多，说真的有时候因为我是一个蛮悲观的人，然后怎么平衡那个心态。其实我觉得有时候最主要的就是坚持嘛，对不对？我觉得最好的例子啊，五音不全的，然后我竟然还可以出唱片的。是五音不全啊？对，就是你们练唱它会有钢琴，会按一个音，对，然后你就去发那个音，听耳音嘛，对啊，只有听嘛，对，我就瑞，我就我完全是没有那个就听觉方面，对，所以他不知道怎么教我，听音不好，对，然后后来才又找了一个老师，然后他听了我试音，然后他就说是我是他的事业里面最大的挑战，但是他还是愿意教我，对，然后后来就苦练了两年。然后我回家跟我爸妈讲说，爸妈原样找我签约出唱片了，他们都哎老套了，这个开什么玩笑啊？你说没有人相信了。
台湾省全省呢有很多签唱会，然后就是你到很多不同的唱片行去签名，然后呢我爸爸又刚好做舞台灯光嘛，然后那时候他刚引进一台就是那种舞台车，然后我爸又很好心要赞助我舞台车，就要我到每一场的时候都要有一个舞台车我上去唱歌这样。然后后来有一些场地呢，然后我到了，然后他们又放鞭炮还很隆重啊，然后请哎巨星新人何润东上去，然后下面大概只有三个人啊，然后那三个人呢也是从上一场签过再过来的，然后我就更没有办法唱下去，对，但是还是硬着头皮去唱，然后呢等我坐下要签的时候呢还是那三个，然后呢上面我已经签过来三次了，因为还是那个，然后又得再硬着头皮再签一次，对啊，所以我觉得都是慢慢这样熬过来的。其实坚持吧，我觉得真的很赞同这个坚持。连他这种状况都熬过来了，你还有什么熬不过去的吗？我在那个真心话大冒险的网站上面留言，因为我这一次被放上那个 PK 台，然后我觉得网络上面是我唯一一个地方可以把我的情绪啊真实的感情全部拿出来，我是一边打一边哭的。其实呢我觉得哭是很正常的，因为那个时候我拍我第一部电视剧《卧虎藏龙》，其实我那个也是每天晚上哭，哭得不得了。然后那个时候，那个导演就是有时候他骂你还好，但有时候你演完之后呢，他是低下来，皱着眉头，唉，痛不欲生。你知道那种声音，你知道你在那边听到就，那个心脏好像一直被捅了几刀，你自信一点都没有了。对，然后又常常受伤。譬如说我很生气，然后要打那个树，但是因为那个镜头呢在树的后面，所以他看不到我真的有没有打到，所以我不用真的打到，但是又是何润东快点没有时间了要天黑了，然后就又没有时间去量那个距离，又这样一打啪，然后这里的肉跟皮也翻开了，然后血一直流，让这里还是有那个疤，我看在这里。真的，对啊，对，留下老爸吧，这样。对啊，然后那个时候，就工作人员就过来嘛，然后就快点，哎呀，止血止血，然后就问有没有什么创口贴啊，然后拿过来要贴的时候，他们就说，哎呀，不行啊，你贴了创口贴就穿帮了，就还要再拍啊这个镜头，因为刚才你拍到你哭了，已经因为本来没有哭嘛，因为很痛，我就留下，但我还是在拍，你知道？但我不知道原来已经不能用了那个镜头，但我就以为自己很敬业，就一直继续在那边拍。对啊，所以那个时候就觉得特别辛苦啊，然后每天回到房间就觉得哎呀好想离家出走，然后呢就不要再进这个圈子，就每天晚上哭一哭，第二天又精神饱满再去拍戏。对对对啊，好，下面一起进入我们的全家一起来。好，进入我们最后一个环节，全家一起来，来下面听我们的第一题。好，周杰伦和侯佩岑呢被娱乐圈传为一段佳话，当然关系呢也一直很扑朔迷离。请问周董当年追求侯主播用了什么绝招呢？有三个选择， A 讲自己的身世去打动他， B 弹钢琴去打动他， C 为侯主播做主持人支招。我知道，因为我是他的 fans， 我很喜欢他的每一道报道我都看过。是哪一个？B 为他弹钢琴，对对对对。如果答对的话呢，你有机会获得是这两样奖品当中一个耳机，对吧？这个配音啊，好，哎，这样好不好？你可以带着，很像阿陀布哦。B 到底翻不翻呢？来，请看。下一段，这个是真的厉害了。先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的礼物，如果答对的话呢，获得是我们第二台阶。这边礼物有什么呢？这边是一个便携式的音箱，这里是一个DVD。这个什么样的片子都可以放。最近网络评选中国最佳男艺人，你们知道是谁吗？何润东啊。如果我不在那名单里面，你这样讲我很尴尬。也没有关系，我已经定了你了。哦，真的吗？他心目中就是你了。事实上呢，他是一个艺人的集合体，那身体和五官的各个部分呢，隶属于不同的男艺人。比方说，鼻子是成龙的啊，成龙大蒜鼻，有福气呀、啊！哎呦，对不对？我不喜欢。眼睛是梁朝伟的，这我喜欢。这个都猜得到是吧？这我喜欢。请问这个虚拟的最佳艺人的胸膛是哪个男艺人的呢？有三个选择 ，A 是哨兵的，蛮结棍的啊。
B 是孙红雷的，也不错。C 是胡俊的啊，那到底是谁呢？请问，你有没有胸肌啊？二哟！哎，你会让你的胸肌跳吗？会啊，跳跳跳！哎，既然有这么好的身材，不仅有三头肌、二头肌、四头肌、五头肌，还有什么大胸肌，什么都有，那给我们展示一下，因为你曾经是专业的模特。嗯，好吧，先这样子，谢谢。这很酷哦，也很透了。对，大家定位一下，然后再往前走，然后开始要电影的那种感觉。然后呢，有外套当然要耍帅一下了。然后再垫一下，然后走两步，让人家舍不得你转身，就是要转身，不用转身的。然后到最后呢，再让他们意犹未尽的看你最后一眼，那就走掉。啊！哎，这是属于招数很厉害啊。对，他眼睛真的很会说话，真的是个勾人，对不对？我得好好学习。没有，其实我那个时候当模特有一个不好的，有一个惨痛的经验。嗯。因为呢，那个秀导啊，他叫我说，我第一场秀一定要。在前面最酷，把你觉得最有自信的一个姿势，然后走出去这样，然后都很好哦。到前面我想说，记得他讲最酷的姿势，每个这个都知道，那一摆我就知道，完蛋了，都是死定。刚才我们问什么来着？哎，对，问什么？问胸肌。哦，说对对对，就问胸肌。到底是谁的胸肌？胸肌呢？现在我看来，有三个选择，谁就是何润东的胸肌了。哨兵，哨兵，对，哨兵。好，他们选的是哨兵，来看哨兵翻不翻。来，哟、告诉你，正确答案应该是胡军。这一轮呢，我们的 DVD 就要归抢答题了。好，下面来听第三题。哎，这边是一个迷你的家庭音箱，这边还有两个音箱没有拿过来，非常漂亮的。这里是一个家庭影院，这个还是这个？那个，这是音响，这是家庭影院啊。周星驰星爷思路呢跟别人不一样，无厘头。他平时化妆呢只给化妆师留五分钟的时间，他自己呢还有独特的化妆方法，请问是什么特别的化妆方法？ A 在拍戏以前故意把头发弄乱。好， B 一定要脸上留几颗痣点点。 C 要给自己留半个黑眼圈。我觉得是 CC 是什么？黑眼圈。好，是吧？好，他们这回选的是 C， 那么到底他们答的对不对？能不能翻呢？来看。搬走，搬走，对不起了，不客气了。好，现在那么我们可以跟大家来介绍一下，我们第四道题目是我们的抢答题，和场外的观众还有我们何润东共同来抢答，答对的朋友将获得的是一个 DVD， 同时还有 DVD 刻录机。那么到底幸运观众是谁呢？马上抽出。停，我们请我们的导演赶快跟他接通电话。这是一个一对一单挑，紧张的时刻，全场请安静。加油加油，来，这么努力啊。喂喂，哎，你好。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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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你好。我跟你讲，现在是在我们家的演播室的这个录制现场。你参加过我们的短信俱乐部对不对？啊，对。哎，那我们下面呢是最后一个环节，就是我们全家一起来的抢答题。今天和你一起答题的这位嘉宾就是何润东。你好，你好，你好。哎，你好。你好。紧张吗？有一点，我觉得他长得特别帅。哟。好，扮演霍元甲的李连杰呢是出了名的一个勤奋之人，但是他生活中呢有一个小小的习惯，就是喜欢睡懒觉。那么请问他的太太就是励志用什么方法把这个老是爱赖床的老公给叫起来呢？ A 挠李连杰的脚底，挠痒痒，挠他脚底板。 B 咬他的耳朵。 C 放很吵的摇滚音乐。 D 让小狗去舔他的脸。听清楚没有？听清楚了。预备，开始。抢。何润东比你温柔的早说了一点点。你已经听到了，摇滚乐吧。好，那我们一起先来看看他答的对不对，来看翻不翻。哇，哎呀，哎呀，这位先生恭喜你，何润东为你去掉了一个错误答案。我们现在还剩下三个选择。 A 挠脚底， B 咬耳朵， D 让小狗舔他的脸，请选择一下。我觉得应该是小狗吧。D 让小狗舔他的脸，来看翻不翻。如果要是何润东这一道题目
最后一轮抢这个必答了，如果你答对了，奖品马上归你；如果你答错了，礼品自动送到他的手中。OK。嗯，李连杰他的功夫那么好，嗯，然后万一他老婆烧他的脚，他一脚踹过去，他可能鼻子被踢飞了。我想应该不会是这个，应该是比较温柔的去咬他耳朵。咬耳朵，你确定吗？确定。好，电话机旁那位先生，我们就一起来祈祷我们会员都答错，好不好？来，我们一起看他到底分不分。来，多么高兴啊！我分一个给他，好不好？哇！陈先生，你比较喜欢哪一个？你有两个选择，一个就是 DVD 烧录机呢，另外一个呢就是一个 DVD 机器。对，你想要哪一个？嗯，还真送给我啊？对，真的送给你。对呀，当然是的。没想到碰到这样的好人了吧？我没想到会有这样的好事啊。好，我们的胜利，我的胜利，我们两个一起分享。那就烧录机吧。哇！好人做不得，怎么了？你真辣手。好，现在呢，这个我们正在录制的这个节目当中呢，何润东就为你在 DVD 上签上名。他是要那个刻录机吗？叫刻录机。OK， 陈海健先生，他们是何润东签名啊。好，我们下面演播室会用最快的速度把礼物送到你的手中，谢谢你，欢迎你。好，谢谢你，谢谢。大家好，发现何润东。就是一个好人，以后全世界的人只要家里面缺 DVD 就能用。而且呢，我们所有这个人每个祝愿我们何润东真是能够好人一生平安，无论在事业上、生活上、尤其在这个新的一年当中，一定要满足爸爸妈妈的愿望，娶个老婆好过年。对，好了，那恭喜恭喜，明星也是老百姓。谁暗自祈祷？为何一个人孤独的煎熬？远方有灯塔，是谁在召唤？风吹动长发，梦一般的童话。停止呼吸，是我必须离开你，请你就当作我只是去旅行，也许青春会老去。